大家好，我是用心看农村。在农村有一种植物非常的多，我们管它叫黄金树。这黄金树它是一种非常好的中药材，全身都是宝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下是这种黄金树结的种子，带大家了解一下它有什么用处啊。黄金树在秋天，它结的种子慢慢的老掉，农民喜欢把它采摘回去，当做枕头的填充剂，能够起到安神、提高睡眠质量，是一种非常实用的方法。其实黄金树的种子它还有一个非常好的用处，秋天容易咳嗽的人、痰多，用这种黄金子泡水代茶饮用，它的效果也非常的好。采摘一点这个黄金子给大家近距离看一下。采摘之后的黄金子要拿回去放到太阳下面晒几个小时，把里面的籽搓出来。大家是否知道黄金子还有其他什么用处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发表自己的见解。视频就介绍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个关注、收藏、转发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